乱世开始了，看我先登城头，立下首功。将军一副好骨，不如留于此山。大军压境，问汝降是不降？若非耳目齐备，何以手眼通天？这炙热的鲜血，父亲你可感觉得到？关羽在此，尔等受死。逆贼可识得关氏之勇？各位将军，且让小辈先行出战。这就是你们要经历的霍汤地狱，尝尝如霍恒之行的厉害吧。十面埋伏设圈套，龙吟虎啸接龙罩。府兵朱卓起长沙，直取江东做地家。吾等戮力同心，定能回天转日，建功立业，封妻应子，正其时也。吾乃江东小霸王孙伯符，江东子弟何惧于天下？父亲在上，公瑾在旁，有我江东，国运盛强。属于我们的时代开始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抉择吧，在苦与痛的地狱中，请鞭笞我吧，公瑾。琅琊少年诸葛恪，金戈铁马力战勋，壮士当唱大风歌，宵小之徒能几何？叔父也不过如此吧。这一千你可得好好想清楚再抽。挥手泯灭踏四方，白马伴我笑沙场。宁叫我负天下人，休叫天下人负我。吾有良略在怀，必为阿瞒所需。阿瞒有我良计，取冀州便是易如反掌。哼，目光所及，短寸之间。阿瞒有我良计，只能取冀州便是易如反掌。阿瞒有我良计，只能取冀州便是易如反掌。良计速出。过来打一下。对，就是你，阿瞒，没有我，你得不到冀州啊！努力活下去吧，在这乱世之中，英雄也会孤掌难鸣啊！哼，只有这种程度吗？狡兔尚有三窟，而况九尾狐乎？我自冷眼看世界。不问天下是与非，睁开你的眼睛看看，现在是谁说了算？自打洒家进宫以来，就独得皇上恩宠。只要我开心就好，哪管这天下洪水滔天？我要这满城的人都来给你陪葬。一无所有，那就拿命来填。众人与蝼蚁何异？树敌三千又如何？敌人阵型已乱，随我杀！目标敌阵，全军突击！你可闪得过此一击？此祸加之于你，定有所伤。凶祸延袭，怎会轻易无伤？弓箭手，准备放。
无妨。斧头，我要你三经死，谁敢留你到五经？神仙难救，神仙难救啊！定品寻良计，中正探人杰。南征之意，愿效死力。战火如战旗，一网打尽。扫清六合，席卷八荒。这仇记下了，先让你得意几天。苍天已死，黄天当立，岁在甲子，天下大吉。天下大事唯我所控。秉忠贞之志，守谦退之节，此乃驱虎吞狼之计。大丈夫当代三尺之剑，立不世之功。我袁家怎么会输？周公吐哺，天下归心。